停下匆忙，卸下心防，唱歌聊天说日常，欢迎来到 K 歌书房。Hello， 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 K 歌书房，我是老苏。Hello， 我是 K。我们今天主题很特别哦，超冰冰，超冰冰，叫做耍赖。到底要不要赖？你这个没有赖的人就是在耍赖。所以我们今天要讨论呢，在班级经营里面这个赖的各种的讨论话题，还有甚至是危机处理，我们都可以聊一下了。要不然我们就开另外一集。很需要哦，很需要哈。好，所以老苏，你有用赖来经营班级群组吗？有哎呦啊！结果我跟你没赖。哎呦，不是，我们这一集要这样录下去吗？不是，这应该这样说哈。我是一个不太会用赖的人。骗人！没有，我说真的。你用 Line Pay？Line Pay 很好用。Line Pay 这样瞬间几秒钟，你钱就不见了。好啦，你说吧，继续说。对。但是我的确是一个不太会用 LINE 的，因为你不觉得那个 LINE 很杂乱吗？很多的社团，很多的商家，很多的讯息一直这样堆叠起来，手机里头常常出现很多的讯息通知，可是都不是你要联络的人，所以说我常常在隔天我才会发现，我有个 LINE 的讯息在里面甚至有时候真的是没有发现，反而会误事，对不对？对，所以我觉得它拿来做亲师沟通不是一个好的工具，我个人觉得。还有就是我也曾经有用过 LINE 的群组当做一个班级的通知，这样，那个讯息流动是太快了，其实你真的找不到你要的东西，而且你一句我一句的，最后它会整个被洗版。对，那这个人数少倒是还好，你看一个班级里头，如果老师这样双亲，然后还有的时候会把爸爸妈妈的另外一半也加入，对，非常混乱。甚至有的是谢谢老师，谢谢老师，那我就打洗版。可是现在有 Line at， 就是说它是一个单向的嘛，家长们全部也看到老师的讯息，然后他回给你的时候是只有你可以看得到单一家长的回复。那你有考虑用这个吗？所以我今年就试用看看。我以往的话，我每一年都是用脸书社团来做。为什么我一直都是用脸书社团而不是用 LINE 来做？原因是因为第一个我刚刚讲会洗版，对，你要去做一些归类啊，那些都不是那么容易。那再来就是我觉得 LINE 群组有时候会擦枪走火，甚至变成吵架的战场，我曾经就是发生过，所以我很不喜欢这样的一些沟通的方式，所以我就把他们家长转到脸书社团去。那我把他拉进去之后，其实我发文很密集耶，我每天大概这个2-3则、3-4则，那算多很多。然后我把每天功课啊，我就放上去，然后每天上课做了什么事情，他们的个人照片、活动照片、教学的学习成果都放上去，所以我的教室其实是很透明的他可以看到我的每天的所有这样的过程。我相信如果待在那个社团里头的家长，他是可以知道老师在做什么，学生的学习的状况是什么的。所以家长如果有事情要跟你沟通，也是透过脸书社团。我一直有在思考这些事情，我每一年做的东西都不太一样。对，早期的话我就只有脸书社团，可是后来例如在疫情那段时间，我就有点辛苦。应该说脸书这件事情是现在的好像没有像几年前那么频繁的使用的，就年纪不一样了，对，这位先生。对，而且我发现真的台湾社会真的还是用 LINE 在做这件事情。对，其实大家很习惯，最常用的，他们在工作上有没有，也常常在用 LINE，所以大家已经不习惯再去切换。比如脸书，他还要再切换成那个平台跟你做沟通，他们都会想着，反正我最常用 LINE，所以干脆我把所有我想要联络的人事物，通通加到 LINE 上面。我觉得现在有非常多人是用这样的想法，所以我就慢慢的变成是双轨的方式来进行了。所以你用来 at 吗？对，我有时候会劝告很多老师啊，亲师沟通这件事情，当你如果只有很单一管道的时候，虽然你可以阻隔很多家长跟你之间的这些互动嘛，但是说真的，它也无形中去累积了很多的东西。你没有疏通的管道，它其实是情绪是一直累积上去的。我曾经我的小孩也遇过，就是他老是不喜欢跟家长有些互动，那其实家长会累积很多的情绪啊。
而且我刚刚说我在疫情的那段期间呢，我虽然用脸书社团来做一些互动，但是有一些很个别的孩子，他有很多的状况，但是我没有办法很及时个别去联络到家长，所以他就会变成是我一个误区。所以我慢慢的，像我去年上一个班级，我就有给他们个人私赖这样子。个人的私赖哦。但没有成立群组，没有成立群组，就是一律在脸书社团。但我觉得有时候我有被小小的打扰了，我必须说的，因为就是他们就是24小时这样子，一直很多讯息，个别的讯息。那当然家长关注他个别的孩子是 OK 的嘛，但是其实如果很多的家长一起来的话，其实我觉得有一点小小被打扰的。而且我觉得有一些讯息，其实他就是写在联络簿上就可以了，但是他就一定要用 LINE， 甚至有的家长是他连讯息都没有，他一直疯狂的打电话，那我就会一直在处于那个未接电话，但我不明白为什么他要一直打电话给我。真的接起来的话，就是一些可以写在联络簿上的东西。然后还有就是说，我单一直使用脸书社团的时候，他也会敲我讯息、私讯，那又回到刚刚那个一样的东西。对啊，所以后来我还是觉得说，我今年想要试看看那个 Line@ 官方账号嘛，我觉得他有把这个再拉开点，例如说我可以设定时间回复的时间，所以当家长在不是那个时间敲我的时候，我的会有一个自动回复，对，然后他就会知道原来是老师的休息时间，所以他也会知道老师可以专心的回复你嘛，但是老师有他个人的时间，我觉得家长会明白这件事情，所以他就会比较知道在那个时间会做一个提醒家长还是会有一些上下班啊公司的一个分级。对，再来如果他要回应班上的事情，他是进到脸书社团，那我觉得脸书社团有一个好处就是说我发一个文，他在下面留言，然后发一个文，他下面留言，所以我们的讨论都聚焦在我的发文的那件事情下面，他就会有一个脉络在，然后他不会讯息有分类，对，他不会是互相交杂的堆叠，然后就是完全被，然后只能按那个回复 reply， 然后你就要去追，有没有？对，找到原始的那句话，然后再按回复。其实那个讯息就是很杂乱，很容易 miss 掉。是，而且其实，在那个脸书社团里头的话，大家发言的内容，我觉得会好很多。不会像那个 LINE 里面就自己就冲出来这样子，因为 LINE 大家会觉得它像是一个见面说话的那种感觉，所以它的资讯会变得很碎片化，口语化。对。但脸书为什么之所以被称为是老人用的呢？因为它就是感觉需要比较完整的字句，好，然后它因为有主题性，所以它必须要针对某一个主题去做发言。因为如果你在一个比如说这图文不符的状况之下去发言，你自己也会觉得很奇怪。但在 LINE 就没有这个感觉。好，那我们讨论了这么多，你看老师有交杂着各种不同工具哦。那你觉得 Line@ 是一个目前感觉是最中立的一个方式，因为你保持了那个即时性，可是也维持了上下班的时间分别。我觉得还有一个好处，它还有隐私。因为当一个家长回你的时候，他不用担心被其他的人看到。我觉得在家长端很喜欢老师用 Line@。可是我觉得它有2个致命的、很烦人的东西啊。一个就是当你讯息传出去是回收不回来的。对对对 ，Line@ 是回收不回来的。对，我同事就说，他后来还是决定要回到那个 Line 去。为什么？因为他说他有一次用语音讲话，结果他那个语音跳出一些不雅的字，他不小心按出去了，然后他一直收不回来，然后他还一直解释我刚刚是用语音输入，然后结果他跳出不好的字这样。还有一个就是通话我没有办法直接打电话给家长，我必须要传一个讯息说请接电话。对，就私赖，先私赖一下。对，那家长如果一直没有看到，他一直不按那个，我说按上面，但是他就一直没有按，所以他就没有办法真的有及时的通话。所以现在怎样？青师会还要来一个 Line@ 教学哦。有的老师他是用不同的界面，他说比那个 Line@ 或者是 Line 还好用。但我个人还是觉得说，资讯有时候还是要符合他的生活的习惯呐。是真的，现在家长几乎都是用 LINE， 所以我还是会用 LINE 的方式。那对于家长来讲，它就是 LINE 的界面嘛，只是说对我的界面它是 Line@ 的界面。但我今年做这件事情的时候，我突然发现我也好多的原因，是因为以前 LINE 讯息都会被淹没在很多奇奇怪怪的讯息里头。
但是因为 Line@ 我只有用这一班的家长嘛，所以他真的就会跳出一个讯息说，有一个家长在敲你了，而且当他敲我2次，我就出现2次的讯息；敲我3次，我就出现3次的讯息，所以我就会看到被通知的讯息，我就知道有一个家长在敲我，而且他可能是急着要敲我，然后我可能就会回复，所以我反而是用 Line@ 的时候，我回复家长的速度跟频率都快很多。我觉得现在还是有一些老师是拒绝，就是不管是哪一种，他全部拒绝。对啊，好，那我觉得拒绝的老师，可能要有一点点心理准备，因为等于是说，你刻意的去拉开那个距离，其实所有的家长也都知道，因为这已经是很明显的举动了，因为你是少数的人还维持没有做这件事。所以在当下，当10个班级好了，有8个班级、9个班级都有群组，不管他是 Line@ 或者是 Line，但是只有一个老师他坚持不用的时候，那我觉得你可能要去思考的是，你第一件你不去做这件事情的第一个给家长的感受，你要怎么去诠释？因为那种感觉很不舒服嘛，就是我的老师没有想要跟我们多说话哦，我的老师叫你大家不能吵你哦，就是那个感觉是非常非常有距离感的，然后有戒心的。那这个感受也许不是你的原意，可是你要怎么去解释跟缓和跟有替代方案，我觉得这是不要用即时社群软体的老师必须要想到的。好，因为我们每个人做任何决定都会要想想带给别人的感受嘛，因为你这已经是一个很明显的划开距离了。那再来我觉得要提醒大家的就是，很多人不用 Line 的原因是他认为在上面很容易擦枪走火嘛。但我最近要观察到几个现象，要提供给大家参考。在 Line 群组上面一片祥和，没有人抱怨老师。你知道为什么？因为大家现在也都学会了，不要被抓出来说我是出头的那个人啊，然后我是捣乱的那个人，然后你知道你传任何讯息都会有证据，都会被截图。现在家长也学乖了，不是只有老师在进化，我们也在进化我们也都学会不要在 LINE 群组里面当那个第一个发炮的人。好咯，大家都不当发炮的人，所以一片祥和。你怎样发生什么代志吧？事情马上一下子跳到家长会，就是告到校长那边去。老师措手不及啊。我发生过好几次都是这样，老师以为就是天下太平，你知道吗？然后想说家长没有人跟我反映任何事情啊，结果嘞马上收到的就是哇不行，家长会启动，然后要那个学校跟他开公开的亲师会，额外加开亲师会，因为家长们已经受不了了。哇，所以你千万不要觉得 LINE 上面风平浪静有没有代际哈？我觉得这件事情好像跟大家想的慢慢有一点差别耶。我觉得如果愿意把 LINE 公开出来，然后跟家长做互动的老师，基本上其实是我觉得要感谢啦，真的要感谢，因为他有这个心意，想要跟大家做一些互动。没错，我会建议，我看过一个老师这样做啦。第一个是他把规则就写在记事本里，写在记事本里大家都会去看嘛。然后第二个是白纸黑字嘛，我都已经写好几点到几点了，所以我有权利在你不是在那个时间点传给我的时候，我就不理你嘛，没有办法及时回复，我先给你道歉，反正就写好了。我觉得这是一个很棒的声明。那有的时候家长还会互相提醒说，老师现在应该已经休息了。我觉得这是蛮好的。第二个是就是找那个管理员家长管理员班带班带出来先维持秩序。我们小学比较没有这样子，我觉得国中比较多班带哦。不是，你讲的是家长吗？对啊，家长班带。对，我觉得小学里面不是每班也都有班带吗？很少我们的家长参与班级的事务并不多没有，我是说如果有成立班群。里面可以指定，就是比如说假设里面有班级代表的家长的话，他就是一个小小的管理员，他可以提醒家长担任这个功能。那我觉得这个也是一个很好的自律的做法啦，就是说大家还是有意见及时表达的管道，但是因为有了舆论嘛，就是说这整个风气我们大家都知道要自律，然后有一些发言的准则，比较不容易走中，而且如果万一真的走中的话，会有你的条啊咖，你的庄脚出来先平衡一下。对对对，这也是另外一种方法。我觉得这很重要，就是要老师们要找到那个家长好朋友有条啊咖啦。对对对对对，在第一时间就先帮你解决掉很多事情，这很重要。
对，这是真的。还有我要提醒，就是LINE里头其实沟通的讯息啊，真的是要把它分等级。它有那个很急迫性的，跟普通的，跟不是那么重要的。它应该要出现在不同的地方，工具里面会比较恰当一点啊。例如说，这个孩子受伤了，或者是找不到这样子，他可以第一时间联络老师，老师都会协助处理。可是有一些，例如说作业没带回去，然后明天要穿什么，还有就是他要请假这件事情，都可以写在联络簿里头，其实我们都会看到。对，但是我现在家长都过度的使用 LINE， 就第一时间就给老师了。但是像我有28个学生，那每一个家长如果每天这样频率，我觉得太多了，这样。的确是，但你看你刚刚讲了这么多，其实都是希望家长去把讯息做分类。但是你这一集听的很多都是老师，对不对？而且你无法触及所有家长，所以一定还是会有那种你知道随时随地都在丢讯息的。所以我们就想到哪里刚刚问到哪里的，这时候调话咖就很重要，因为调话咖就会出来回应说，比如说他说：“哎，请问一下，明天穿制服还是体育服？有没有？”就是这种很瞎的问题。然后这时候就会有人出来说：“老师联络簿上有写，或者是说小孩应该自己知道，老师上课有讲。我们家小孩说老师已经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了。”这个时候就很重要。然后其实当那个家长大概有2-3次被吐槽之后，他就知道讲是因囝的问题，然后就会比较就是第一个是比如说他比较和缓的是他可以私赖请教别的家长嘛，他不需要问老师嘛，这种事情你问你孩子的骂级就可以了，所以他就会开始有不同的分类，不然他在里面就是会被屌，或是被暗示说其实是你自己的孩子没有处理好。我觉得还有一个重点是其实私讯都一样，他会因为过度的简短而没有办法去猜测对方的心意，或者他的态度，或者他的情绪上面，所以有时候其实会容易擦枪走火。所以我还是希望能保持一个比较好的关系啦，例如说至少有一个称谓，至少有一个贴近对方的一个心意，说老师我知道现在打扰你了，抱歉，那是就是有一些比较急的事情，你至少用比较委婉的语气，老师会好，真的好有礼貌我好想跟你多谈一点这样子。但是如果有时候是突然就一句话来，老师这个然后就没有了，然后我觉得说感觉很像老板交办，有没有？对，就觉得不是很舒服。对，所以我觉得那个用词啊要注意一点。还有就是说有一些是涉及到自己孩子的权益，家长会很生气。面对这样的讯息的时候，其实我们也很棘手。什么意思啊？什么叫孩子的权益？例如说他可能打架，或者是他受伤跟同学了怎么样冲突，家长就突然第一时间就传了照片来，他说这是什么东西，然后这是怎么样，为什么会受伤呢？这样语气其实很兴师问罪耶。我读到那个文字里面的那些情绪的，但是有时候我想要协助你处理，但是我觉得有些家长他只是想要表达情绪而已，我没有办法在当下去消化你的情绪，因为我可能还搞不清楚到底发生什么事情嘛。说真的，我也不知道怎么回应你这样子。那我觉得可以用告知的方式，那希望是老师隔天的时候可以好好的去做一些处理，我觉得会好很多啊。否则其实我看到那个排山倒海的来的情绪之后，干脆打电话，我先打电话，怎么了这样子。我觉得其实有的时候你看到 LINE 不对，就是感觉气氛不对的时候，就直接用电话是会比较好的，千万不要再已读不回。那因为这些都是属于危机处理的部分啊。虽然说你情绪很差，但是你就会知道说好，你可能要迅速调整情绪，然后赶快拨电话给这个家长，你不要让这个情绪一直淹没跟泛滥。但这也是为什么很多老师不愿意用 LINE 的原因，因为他不要在这么短没有防备的时间的压力下去消化这些东西，因为不是每个人的特质都可以这么快的消化这些情绪。所以这样子感觉起来就是像老苏一样用 LINE@ 或者是转为脸书社团，或者是直接就是电话。好，几点到几点我可以接这个电话。我觉得是这样。那再不然的话就真的做一个交战守则吧。什么样子的讯息叫做生活询问类？生活询问类，请写联络簿，或是问你旁边的同学。请家长好朋友自立。但是现在也有蛮多人就是分2个 LINE 嘛，一个是
有老师在里面的群组，一个是没有老师在里面的群组。那个没有老师在里面的蛮可怕的。没有关系，你不要管。他之所以没有在你那边，就是因为他没有想要打扰你，你就让他们自己处理他们自己的情绪，好，然后自己变成一个互助会。他都不要你在里面了，好不好？他们自己有结论之后呢，很自然的就会把结论导到有你的那个群组。我曾经看过那个没有我的里头有写的我不太好的事情，没有关系，Let it go。心灵导师来开导一下这样子，因为你就让他发泄一下嘛，对不对？所有的人都说苏明进这么好，我们这种反骨的人就会说没有，苏明进没这么好的意思。那千万不要把截图给我看。你应该要想的是，为什么那个人要截图给你看？我觉得这个人，我这样会不会得罪那个人是谁啊？没有，我觉得要截图给别人看的那个人，除非他是当事人，否则我都会觉得他的心态可疑。好，要么你就说，我有在某个群组看到这件事，老师你要不要去关心一下？而不是私自的去截图，这个心态很奇怪。你是廖北亚吗？还是你是想要讨好老师呢？对不对？所以千万你自己不要成为截图的那个人。好，然后说到截图，真的我们也可以好好讨论一下，因为截图在很多纷争的处理上面的时候，它就变成了证据。然后你就赫然发现，瞎毁啊，通通被截图哦。所以开始就会有人，他吵完架之后狂收回讯息。我同事很妙他们2个女老师，然后他们是好朋友，他们每天可能都有一些大量的对话或者聊天，然后聊完之后说好，我们一起把所有讯息回收哦。是不是？是不是？我跟你讲，他非常的有回击意识。因为比如说像有些家长在班级内部产生争执的时候，2个学生产生争执，家长介入，然后他们讲话讲到后来，其实真的会蛮不客气的，因为都有情绪嘛。那这个时候如果要请老师当公亲呢，就会开始互相截图。或者是什么情况，就是他告学校的时候，他要告老师的状告到学校，然后或者是告到家长会的时候，就会全部都是截图。那截图就会成为了证据。对。那在这种很去脉络化有没有的这种文本里面，我们看到的时候，我们有时候会觉得，虽然我明白那个不是老师讲话的全部，但是你也很难否认你曾经讲过那些话。对，然后他不会晓得你前面讲了多少，后面讲了多少，但是当你有情绪的话语被截图下来的时候，就会非常不好。所以现在很多老师都练就了一身太极拳功夫，结果没有想到，我要提醒各位老师们，就是很多老师会说好，谢谢，我收到了，然后就句点。然后家长就想说好，你收到了，然后呢，好，没有然后，然后他就更生气，然后用更强烈的语言就说老师，那你知道之后你要怎么做呢？你可以跟我们说明吗？那老师就说好，我明天处理。但是他就是想要赶快告诉大家说我没有已读不回，但是他却没有办法在第一时间让家长安心。即便是明天处理，其实你只要稍微的解释一下。我觉得这个老苏你要不要分享一下，当你碰到那种情绪很旺盛的家长的时候，你会怎么样去处理这种比较冲突性的情境？我觉得刚刚以你的例子来讲，其实我会跟他说，我们可以转到私赖这边来聊吗？这是一个就是说，那我可以打电话过去，然后来说一说嘛。的确就是在文字上面还是留作记录的，所以如果老师们不希望留下记录的话，其实是用电话的方式。但是反过来说，像我们的辅导师有提醒我们，如果我们要跟家长做沟通的话，有时候也必须留下一些文字，对，那个部分才会是你有处理过的嘛，否则他电话里面他只有一个讯息，讲了几分钟，你不知道你说了什么，有时候要看情况，最后把结论打一打。对，这个情况可能要有区隔了。还有就是我也要提醒老师们，或者其实所有人都一样，网络世界啊，脸书还有 LINE， 它都是属于公共场合，没有所谓的私赖，没有所谓的私讯，全部都是公开的。因为你只要一转身，你就被截图出去了。所以你在上面做什么样的文字的陈述的话，你可能要思考。像我的话，我跟家长沟通，我一律就用正向语言的跟他们做沟通。例如我要提醒这个家长的话，但我不会把话说的那么绝，那么直接，那么伤害性。
我可以跟他说今天发生了什么事情，这样。那这件事情里头也不是第一次发生了，可能很多次，我会提醒这个家长嘛。那再来就是，我有看到这个孩子的好，但是我担心他这件事情可能会延伸后面发生什么事情，我们可以怎么做会更好，我会给他一些方法。所以说，其实我在跟家长做沟通的时候，我不会留下那么多情绪的字眼，我也不会去做很多批判。那我只是希望说，这是一个好的沟通的方式。所以即使他家长有时候来的语气不是那么客气，我还是尽量就是用比较婉转的方式先 hold 住这样的情绪，再来慢慢的去跟家长去做一些疏通。那我觉得这样就会好很多。的确，或者是说我真的此时没有办法处理，我会跟他说，其实这件事情发生了，我也觉得很心疼，然后我也觉得很舍不得。但是因为现在我没有在那个现场，然后现在也是下班时间，我真的没有办法处理。等到我明天回到学校之后，我会把他们叫过来谈，然后看看怎么样是什么状况，然后我再更进一步的跟家长做一些说明，这样子。对啊，我觉得像你这样，就是你有下一步嘛。好，那下一步去跟家长说明，他也明白现在此时此刻不一定你有办法说些什么。其实公开的跟大家说，老师也需要一点时间去了解各方的说法，我也需要搜集很多人的这个证据。好，那可能请给我一点时间，我预计在什么时候再来跟家长个别私下的讨论。其实你在公开的 LINE 群组里面先做了一个这样子的程序说明，他会让其他家长知道，其实老师已经都在处理了，你不要再逼他了。然后你有了一个预告时间，就是你大概什么时间点，好，你可以做一个说明。那我觉得这个时候其实家长通常就会停了。所以这真的是我不太喜欢赖群组的原因，因为你同时要处理几十个人的问题，真的太累了。我还倒不如个别化赖 at， 然后让我个别的去做一些疏通，会好很多。所以我其实是觉得 line at 是不错。如果像有老师会说，那 line at 它可能有折数上的限制，所以我就转到脸书社团去啊。你要看什么，我全部每天无止境一直发给你，我根本就不需要。对啦，但是因为脸书社团也是需要经营啦，就是说我觉得它是各有利弊。一个比较善于收集资料，然后他不介意的公开的老师，他可能本来就会拍很多照片，像你这样，他不用花时间，但是因为你很习惯就分享这些资料。但是不是每个老师都这么的公开透明，他可能会担心他这个照片出去之后会不会有很多家长有意见，或者是他又会引来很多的批评指教。好，所以脸书社团的确又要花额外的力气，我觉得他不是每一个人都做得到。但脸书社团的确有消化大家很多好奇心的这个机会，然后他又可以做讯息的分类。所以简单来说，每个老师都有自己的使用习惯。有些人他会觉得 Line at 有折数限制，然后他不介意，他觉得他自己有办法让家长大概知道他的作息时间。那他可能优先次序是希望不要有情绪，不要有客诉，多过于他自己接电话的那个拿捏。所以每个人的选择都不一样。不过我们今天就是拉里拉扎讲了一些不一样面向需要注意的事项。所以我们看看老苏最后终究能不能这样子走下去呢？然后你明明是一个科技人，对不对？一直叫我用 Line Pay， 可是Line真的群组上面的沟通不是那么好用，但是它就是即时。好啊。不过我们今天讲到这里，时间已经差不多了。所以这一集的歌跟书呢，下集再说吧。所以我们在耍赖吗？我们在耍赖。好，那我们下一集可以再讨论跟 LINE 相关的一些危机处理的方法。这好重要哦。对啊，好，那也欢迎各位老师或各位家长有没有类似的经验可以跟我们做参考，也欢迎告诉我们。如果你喜欢 K 歌书房，请帮我们分享出去，让更多人听到哦。也请到 Apple Podcast 留下5颗星评价，留下你的收听回馈，这样可以给我们更多创作的动力。还有问题欢迎到教养达克问区留言哦。好，那这集先到这里，我们下集再见喽，拜拜，拜拜。